哎呦，你以为你进到 UM 就跟那个卢卡斯讲的一样，自以为自己很厉害没？拿到 UM 的肯定是欣喜若狂啦。但是呢，反观拿到 UUM 的学生，好像就没有那么有商鸟哦。哎呦，你以为你进到 UM 就跟那个卢卡斯讲的一样，自以为自己很厉害没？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那个女孩 Emily。相信呢，有很多的 UM 生看到我开头讲那句话，现在应该已经很火不能了啦，已经开始点进这个视频要开始来喷我了的。但是呢，大家请稍安勿躁先，让我们把影片继续看下去。相信呢，大家最近都有留意到，马来西亚的国立大学已经放榜啦。相信呢，很多拿到 UBU 成绩的学生肯定是有人欢喜有人愁，拿到 UM 的肯定是欣喜若狂啦，感谢神明无波比啊。但是呢，反观拿到 UUM 的学生好像就没有那么有心了哦。 brother 不要这样激动啦，多一个 U 吧好吗？这样激动什么？你看我就很淡定啊。不要惹我，不要惹我，没有啦，我还是很爱我学校的 Fly with UM， 有你我才那么厉害。所以马大真的很难做，就连某知名 YouTuber 卢卡斯都一直觉得自己进马大很厉害。他既然要我这个 UM 生去 UKM 打疫苗，唉，如果我要去 UKM， 我当年考烂一点就可以了啦。哎，没有没有没有，开玩笑啊，开玩笑啊。还有啊，还有那些高逼点的安迪安哥啊，一直讲进马大都是很帮奈的，所以真的很帮奈呢。本集视频呢，就将你为你一一揭晓啦。马来亚大学，英语呢我们叫做 University of Malaya， 简称马大 UM， 是一所呢位于马来西亚吉隆坡的国立大学。马大创立于1905年9月28日，是一所文科、理科还有医学兼有的综合研究型大学，是马来西亚规模最大和最著名的大学之一，在许多的学科领域之中呢都享有世界级的声誉哦。作为马来西亚历史最悠久的大学呢，马大就曾经培育出了四位马来西亚的首相，即是马哈迪、阿卜拉巴达威、穆尤丁还有伊斯曼沙比里；三位马来西亚的副首相，即是安华、阿莫扎西还有伊斯曼沙比里。马大的校友呢，也有许多享有盛名的政治家还有企业家，其中的代表人物呢，就是马来西亚国家银行的第七任行长杰蒂阿兹，香港大学的第十一任校长王庚武，新加坡的第六任总统塞拉潘纳丹，更有呢目前面对超过20项指控的前首相夫人 Rosma， 还有之前那个在记者会发表列车 Kiki 说 ，Normal， only the two cars are now together， they kiss each other， 并以国籍身份攻击中国籍女记者。You don't ask me, you only where you from？China， 最后呢，找到财政部革除的前国家基建主席大朱定啊。So as you can see， 没有读到马大你其实也不用太担心了，因为你看我也没有到很担心。马大呢，除了校友很 man 大之外呢，他的学术水平也是广受世界承认的哦。根据2022年 QS 世界大学排名之中呢，显示出了马大在全球大学之中呢位居第65位。这也是马大呢第四年以来连续位居前100位，在亚洲大学之中呢排名第9位，在东南亚大学之中呢排名第3位，在马来西亚排名第1位哦。所以哟，不愧是马来西亚本土最强王者嘞。此外呢，马大还被 QS 评估为五星大学。根据英国《泰晤士报》高等教育特刊公布出的2022年世界大学排名之中，也显示出了马大排在了第301到350的位置，领先了国内其他大学的排名哦。不得不说啊，其实呢，马大不管是在教学、研究、英文、国际声望，还是在行业投资的研究收入呢，其实都有不错的表现。哎，也难怪啦，怪不得国内有许多的学子们都挤破头脑想要进这个 UM 哦。阿嬷讲的对，其实呢，选大学就跟你选对象是杀妈赶快呢。如果今天呢你的成绩好，条件好，那么呢其实选择权就在你的手上咯，也可以选择你喜欢的，你想要的。嗯，阿嬷，你是不是在告诉我当年我只找不到对象的原因啊？不得不说啊，其实马大呢在大多数科系的入学标准的要求呢都会比其他大学还要来得高。以 Chemical Engineering 也就是化学工程为例子呢， UTM 跟 UPM 要求的成绩是你在 SCPN 或者是同等的考试之中呢考获 2.8 的成绩， UKM 跟 USM 则是要求 3.0，
而 UN 胆敢跟人家要求 3.3 或者是以上的 CGPA 哦，哇，你看 UN 真是好练。所以呢，怪不得啊，人家讲 UN 呢是本土大学鄙视链中的最低端啊。然而3.3 只是最低门槛哦。根据全省的积分参考指南呢，马大化学工程系的历年积分都是4.0满分，而且只收大学预科班的学生哦。对的，就是那个 SBN 全 A 生哭爹喊娘，每天抱着 YB 要上诉的 Matrix 哭拉西啦。正所谓十个 A 生父母里面呢，有五个希望你当医师，三个希望你当律师，而剩下的两个呢，则希望你当工程师。如果呢，今天你想当按摩师的话，那么他们绝对会让你五马分尸。我太难了。因此呢，有许多热门科系，像是医学系、法律系还是会计系呢，往往都会出现僧多粥少的问题，申请者的人数呢，远远会超过被录取人的人数。所以呢，就算今天你是一个满分 4.0 的全 A 生，还是必须要通过重重的面试考验，才可以得到你心仪的科系哦。首先，我们先来说说医学系 Medic 啊。马大医学院作为国内第一所医学院，也保持着50年来国内最顶尖医学院的金字招牌。杰出的校友呢，就有包括了家喻户晓的马哈迪医生，还有他的夫人敦西比哈斯玛。另外呢，马大医学系也是少数的医学院跟教学医院都在总校，并与其他的学院都在一起。因此呢，医学系的学生有机会可以跟其他系的学生交流。但是读了医学系的他们好像没有时间跟他交流了吧。不同于其他的大专，马大医学系呢，其实都规定所有的申请者必须要报考一个叫做 BMAT 的东西。BMAT 呢，全名叫做 Biomedical Admission Test， 即是生物医学入学考试。顾名思义，这个考试呢，其实就是针对那些想要读医科或者是相关学科的学生的一个入学考试。这个测验呢，除了测试学生在医学还有健康相关课程上面的一个知识水平，同时也测验了学生应用科学还有数学知识的能力，并且呢，更考验了他们解决问题、批判性思维还有书面沟通的能力。而这些能力呢，其实对于一个医生来讲都是不可或缺的。 BMAT 呢，以英文为媒介语，共分成了三个部分。第一跟第二个部分呢是选择题，第三个部分呢是写作题，共费时2小时。虽然是蛮多选择题啦，但是一共有6个选项的选择题会被修超鬼啊。 ABCDEF 跟安呢，虽然呢 BMAT 的成绩将会提高申请者的录取几率，但是呢主要还是取决于你临场面试的表现啊。马大医学系的面试呢不同于其他的大学，比起呢沿用传统的面试模式，马大采用的模式是 MMI， 也就是 Multiple Mini Interview， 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迷你面试啦。这个面试模式呢，其实是现在国外许多的医学院或者是各个专业领域采用了一个人才甄选的方式，是运用了结构化、短时间还有多站式的评估，来达到公正、公平还有具有信效度的选材方式。当然呢，根据我们访问了其中一位马大医学系的学生，他就表示，其实呢这个 interview 是很有趣的，他不会像平常的面试这样子让你自我介绍啦，或者是要你讲你的 witness 啊、你的顺啊，更不会问你哎为什么你要读医生啊。相反的，其他的问题呢就涵盖了医学类跟非医学类的，而你遇到的面试官呢其实也是各式各样的，有些呢就会迎合你，跟你讨论你的想法，有些呢在你脸黑黑给你压力，更有一些呢还会一直 question 你，一直质疑你。可是呢当你被录取过后，你就发现到原来这些面试官都是你的老师来的。哇，原来马大也会这招啊，就是 pain。 第二 dentistry， 其实呢马大牙医系跟马大医学系的面试呢有一点相似，同样呢也是采用了这个 multi mini interview 的方式来对学生进行考核。面试过程之中呢，其实面试官会要求面试者当场 bend wire 到指定的形状，这个呢是为了要考验你的动手能力，这是因为啊以后牙医呢在未来要做假牙的时候所需要的 wire 其实都是需要自己 bend 的。所以呢，如果你的小时候的草席都是你妈咪帮你编的话，那么就可以跟你讲一个快乐的啦。此外呢，其实牙医不只是一个运用到科学知识的项目，同时呢它也非常需要你的艺术细胞，因为啊其实整体呢是一个非常需要注重细节还有美感的职业来的。比如讲啦，你在帮你的病人补牙的时候，其实每个 0.1mm 都是算在里面的哦，2mm 就是 2mm， 如果呢你做成 3mm 的话，那么牙齿就会坏掉啦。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每一个 0.1mm 呢都是非常讲究的哦。所以呢，像是如果你有艺术细胞的话，像是喜欢拍照啦、
画画啦，弹钢琴啊，那么其实呢，对于每个想要成为牙医的同学们来说，都是一个加分来的哦。值得一提的就是呢，其实牙医除了有个人的面试，面试官呢也会要求他们进行集体的考核。面试官呢会要求面试者们一起用一个报纸搭建成一个 building， 主要呢是为了要观察他们是否真的有具备团队合作、领导还有社交的能力。这是因为呢，牙医的工作都会需要 dental technician 还有 dental assistant 的从旁协助，所以呢，他们必须要具备这样子的能力，才能确保他们可以 lead 好一个团队哦。第三，法律系，相信呢有看过我之前 Ismail Shadili 影片的同学们呢，都会知道，其实我们这位新上任的首相就是毕业于马大法律系的。偷偷告诉你们哦，其实呢，马来西亚现任的国会下议院议长马杜阿兹哈阿兹赞，还有现任的首席大法官东姑麦木呢，其实呢都是毕业于马大法律系的哦。所以啊，由此可见，马来西亚的司法、立法、执法的单位呢，都牢牢的掌控在了马大法律系的人手中啊。哇，我觉得他们的校友加起来都可以排挤 Avengers 了。马大法律系作为国内顶尖的法学院，可以说是许多的莘莘学子的不二选择啊。那么呢，成功拿到马大法律系 offer 的同学，又是经过了怎样的重重考验呢？如果你想要体验做一回律师的话呢，那么马大法律系的面试环节绝对可以满足你的小小心愿。因为呢，在面试之中呢，就有一个3分钟的律师扮演环节，面试者呢将会被随机分配到一个情景题，并且呢担任律师的角色，为你的当事人进行辩护。而面试官呢则是担任法官的角色，对你的陈述进行提问还有反驳。常见的情景题呢，就有神经病杀人是否有罪啦，误伤了抢劫你东西的小偷是否应该负上法律责任，还有半夜邻居发出的噪音又该怎么办等等之类的。这一系列的情景题呢，主要是为了要考验这个面试者是否拥有当律师的潜质，还有他的临场反应，当然了，也少不了你的英语口语还有表达能力啦。所以呢，如果平时的你很爱辩论，又或者是很爱发表自己的意见的话，那么很有可能你就是下一个律师哦。如果呢，面试者当下可以运用法律的条文或者是案例来 support 你的论述的话呢，会彰显你对法律的认知度哦，也会呢直接让面试官觉得不哟，这个人有备而来啦。另外呢，考官还会随机对面试者发问一些时事的课题，以为了考验呢面试者对于时事的课题还有国家政策的敏感度，毕竟法律跟时事是息息相关的嘛。整个面试的核心呢，其实就是为了要考验面试者对于法律的热忱。面试者呢必须要在面试之中呢展现自己的与众不同，还有呢他对法律的热忱、理想还有抱负，让面试官觉得哇，法律就是你的一切，你读律师呢不只是为了以后要出来做律师赚钱，虽然我懂这个东西是真的啦，没有啦，你要让面试官觉得呢，你读律师是为了要帮这个社会伸张正义，为法律的不公平还有不完整做出努力。哇，好累哦，我这样激动干嘛啦。第四，音乐系。讲到音乐系呢，我相信肯定有很多人都会像那种 UN Convention 的人一样，讲什么哎呀音乐系很冷门的啦，哎呀进 Music Fit 的都是那种成绩不好的啦，就是因为那种成绩不好才去玩音乐的啦。但是你知道吗，根据成功拿到 offer 的同学表示呢，虽然呢音乐系看起来很冷门这样，但是呢其实它的竞争是非常大的，100个人去面试，只有20到30个人可以被成功录取，而且呢它的 minimum requirement 是要考到 grade 5或者以上的哦。所以啊，玩玩啊，你以为你讲人家不会读书你会越理先嘛，那以为自己会读几个臭书就在那边瞎逼逼，人家读到音乐系是爱到你是吗？诶，我又是在激动什么啦。而且呢，根据进去面试的宝宝表示呢，其实面试官会现场要求你 aura desk， 也就是呢要面试者们呢现场唱 do re mi 那些哦，要 desk 看他们的 pitch 准不准，还会像吴亦凡这样子问你，你有 freestyle 吗？接下来请欣赏我用心准备的一段 rap。 Baby get the microphone, put it on speaker, I said I can hear you, so you need the speaker, put the shit on stereo, everyone else on very low, protecting like a barrier, promise that nothing scary。 面试官呢还会看情况要求你现场表演你擅长的乐器，所以呢别以为你跟那个大马李冠希一样在 IG 上面发几个 cover， 或者是呢在 TikTok 摇几下，editor 过来啊，不要再放我 TikTok 啊！sorry， 就以为自己很有艺术天分，可以去读音乐系了啦。
此外呢，在面试的过程中，考官除了会考验你对音乐的热忱，还会询问你关于从事音乐相关工作的经验之外呢，还会像中国好声音的汪峰老师一样问你，你有什么梦想？如果你的回答是要在 TikTok 上面发 cover 的话，哇，太了了你。接下来与大家聊聊教育系吧。除了师范学院呢，其实教育系也是马来西亚栽培师资的重要管道之一哦。而马大教育系的录取人数呢，主要呢会根据当前国家对于师资的需求而做出调整。面试者呢，在参加马大教育系的面试之前呢，必须要参加一个由教育部规定的 MESI test， 也就是 Malaysian Educator Selection Inventory。 MESI test 呢，将主要以你的性格、职业兴趣还有情绪管理来测试面试者是否拥有当老师的特质啦。面试者呢，需要在一个小时内作答300道题目，如果不达标的考生呢，将会直接丧失参加马大教育系的面试资格。到了现场面试呢，面试官会对面试者呢提问一些有关于学生会遇到的问题啦，如何管理一个班级，还有如何激起学生的学习热忱等等的情景。根据成功拿到 offer 的同学透露呢，面试官将会根据面试者对于教育的热忱来评估他是否适合担任老师。当然呢，在面试的过程之中呢，面试者要尽量的表现出自己很 friendly 啦，然后有亲和力，有自信，而且呢讲话非常有条理的一面哦。最最最最重要的就是哦，你的讲话要够短香，看你以前老师讲骂你就知道啦。没有啦，讲话大声当然是为了要把课堂上面的内容清楚的传达给学生啦。如果呢面试者呢以前有当过临驾或者是补习老师的经验，肯定会为你的面试加分不少哦。在面试的最后呢，其实面试官还会要求面试者来扮演一下老师，现场示范教学，主要是看你讲话够不够大声啊。如果呢表现自信又稳定的学生呢，相信你很快就可以在学校里面骂，就是在教导学生了啦。好啦，在影片结束之前呢，其实我有几句话想对荧幕前的你们说。如果呢目前的你正在准备着升学，并且把 UM set 成你的 dream school 的话，那么加油哦，未来可期。希望呢你现在努力可以配得上你想要的结果。如果呢在荧幕前的你是正在读着 UM 的学生呢，那我想对你说，你很棒哦。确实名校生的光环会对你的未来有所帮助，也相信呢你对未来有很多的展望，所以加油哦。那么呢，如果今天你是跟我一样并没有拿到自己 first choice 的同学呢，那么我想告诉你，其实你也不用感到那么的灰心。与其呢把时间花在不断的后悔、不断的懊悔，倒不如呢把时间好好的花在检视自己的不足，然后 improve 自己，然后呢在你大学的这四年里面呢，好好的把自己的能力提升上来。那么呢，日后在你出社会的时候呢，你拥有的这些能力将会成为你成功的筹码哦。人生呢并没有一直都是一帆风顺的，所以相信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吧，加油！好啦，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如果呢你还想看更多其他的大学或者是其他科系的题材的话，欢迎你呢在留言区告诉我。敲碗什么什么大学，或者是敲碗什么什么科系哦，那么宠粉的我肯定做给你们的啦，是不是？所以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还要打开小铃铛哦。我们下期影片再见，拜拜。